爆冷输球，2-3弗朗西斯科，樊振东逆境转机，王皓该明白了。北京时间5月9日 WTT 沙特大满贯比赛激烈的进行着，这场比赛是乒乓球最高规格的赛事之一，也是中国乒乓球队在巴黎奥运会前的重要练兵机会。乒协最近宣布了部分参加巴黎奥运会的队员名单，其中男单选手樊振东和王楚钦将携手出战单打。然而就在公布名单之后，中国乒乓球的头号男单樊振东却在这次大满贯比赛中意外地输掉了比赛。大家原本对樊振东在大满贯赛事上的表现寄予厚望，希望他能够争夺冠军，然而没想到在与德国选手弗朗西斯科的比赛中，樊振东以2-0的领先比分情况下被对手连扳三局，最终以3-2的比分被淘汰出局。这场失利给樊振东带来了沉重的打击，他的情绪显得非常低落，这场败仗对于他的信心和心态在奥运会前产生怎样的影响，人难以预测。只能说樊振东需要自己不断的努力来化解这次失败。很多人对樊振东输掉这场比赛感到担忧，因为他可能会陷入情绪低落的状态而无法飞护，这种状态的持续对他作为国乒男单的领袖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大家都不希望看到这样的结果发生。我们希望樊振东在奥运会上能够有出色的表现，然而近来樊振东频繁地遭到冷门失利，在奥运会前出现如此剧烈的波动确实不是一个好的信号。然而对于樊振东来说，输给弗朗西斯科的比赛如同一盆冷水浇灭了他的斗志，这是樊振东职业生涯中从未有过的耻辱性失利，对他来说无疑会成为铭记于心的经历。因此这次失利注定会激励樊振东努力改善自己比赛中出现的严重问题，以确保在奥运会上不再犯这么低级的错误。这对于樊振东来说反而是一个因祸得福的好消息。即使在奥运会前发现问题并解决问题是一个重要的查漏补缺过程，作为国乒男队主教练的王皓也可以从中获得教训，而刘国梁也可以放心了，球队出现问题并不是坏事，相比在奥运会上再犯错和出现问题，这是更好的选择。我们也相信这些世界冠军和奥运冠军们能够充分利用奥运会前的机会彻底解决问题，消除国乒夺冠的隐患。对此大家是怎么看的呢？欢迎在评论区里多多发表你的看法。